有的时候忙碌了一整天，就想做点简单又好吃的，所以今天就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剁椒荷包蛋。切点蒜末，加点青红椒，鱼肉滋一下，香气一下子就被激发出来了。铺上煎好的荷包蛋，淋上调好的料汁，再用海苔和芝麻增加一点香气，在饥肠辘辘的晚上来上一大口热腾腾的米饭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